今天要去坐高铁到青海了，把我这个车锁起来啊，放这里1个礼拜，修理不能开啊，拿着身份证。现在是7点多钟啊，把门锁好，回家看家去。别开我的车啊，小亮，我停好了。你叫我开我也不开，老爷照的。老爷照的哪开的？小亮，你不该给我唱首歌啊？我这坐车出去了。孙元高送你千里之外。不是，应该说是你要背上行囊，从此一个人走。你这样唱，亲爱的，你慢慢飞。王八星。放假了，人多。哎呀，来了晚了还真不行了。手机，只有一个手机。走吧。2003济南东到兰州西2层检票口。今天坐的是高2003啊，然后是3点12到兰州西再转车，从兰州西到西宁是4点48分。第一站是540块，第二站是58块啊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好！高795次列车停靠4站台，请按车厢位置有序排队上车，不要越过安全白线。各位乘客，请您在放置行李时避开四一架东部携程。操，这空调是真亮。行李坠落，感谢您的配合。在放置行李时。哦，这摄像机。摄像机。哦。这我在上头正好呢。哦，这高铁跑的也快了，300码呢。哦。好难。这能录你这儿的云，这儿的云不？不，你这儿云呢，蓝天白云。哎呀，坐了6个小时。现在到达了兰州西站，开始转站。现在上来的是兰州西站的这个候车厅啊。然后刚才那一上来都看见是手机免费充电啊，再去找这班车次 D2657 B20 B21。好，谢谢。早上来的时候吃了一份面，中午呢没吃饭呢，还到现在也不饿，晚上一块吧，牦牛肉吃起来。你坐吧，反正我这到西宁了，9个小时，2200海拔高，1500公里。哎呀，总算到了。啊，我是，哎，啊，行，陈总，都行。你放后座这边就行了吧？可以，好。你坐前面。行。你从这边上，那边有一口水来。你从这边上。好嘞。那边搁放口水，一会儿上。现在咱去的方向是在潮汐，这就是他的店，马上一到离岛就到了。他这个店我知道是属于这个方向是在属于哪个区？这属于？这属于城中区。城中区。哦，格拉丹东总店，是吧？行，那行李在车上。你可以放车上吧。先放车上吧。好。李总，你穿这么厚不热呀？我们这里热。个晚上冷。啊。你好。啊。我抽烟网来，来握个手，第一次见面呗。啊。来坐。这个今天晚上把它解决了吧？就是尝一尝虫草泡的青稞酒什么味儿？这是这泡的藜麦酒还是青稞酒？
这个味儿倒没啥好，这个虫草泡的。5斤52度的三角，南皮好的呗，这么大的干啥呗？主要是品鉴啊。这个酒没问题，100%，那就喝这个，走，喝一瓶这个，咋样？好，喝自己不要了，菜上就行了。你喝。行，这个时间也长了，这个酒好喝，这个酒我朋友他们都喝了，都说好喝。好，欢迎光临沙厉海。欢迎光临沙厉海。你好，欢迎光临沙厉海。欢迎光临沙厉海。好，来这边。哎呀，来往里坐。还有一个人，我们可以啊。几个咱们5个。可以。来，往里来。你喝的啥？我开车了，我喝啥？那就拿3个。我喝。他这自己做的。4个吧，3个。5个。我不喝这个，我忘了说了啊。我就喝白水。这是标配。对，标配。我都是吃手抓羊肉。哎呀，2020年扣了啊，2020年，20年的。这个酒还有多少件？这个我不知道，要问啊。这个跟那啥，我给你看。你这对，他这个是这样一提，让他拍一下，两个人是一提，哎，你哦这样，一按就对，往上一它这个打针跟打针的那个针管一样，哦，见了没？哦，这么好啊，所以它是设计的挺好。他这个出去玩喝多少留多少啊，就是说你不把它封闭住，它就会不会跑味道？不会，这跟房门一样关死了呗。哦，那这个设计挺好。你就是你就是封住的时候，它也是这个样子的，行，对吧？你第一次来，他老来，我经常来啊。这是牛肉还是羊肉是吧？羊肉这个是牦牛肉啊，对，牦牛肉配清河酒啊。是啊，吃，来这块，整一块。你的，也好，谢谢李总，谢谢。哎呀，这块可以，来，谢谢。戴手套啊。它的这个羊肉和这个肉抓完了，对，这个先吃啊。孟哥，这块瘦一点。那吃嘞，都吃鬼子吧？你吃鬼子了哈？抓这些鬼子，想整哪个整哪个。这块呀，吃完不能这样。羊肉串，这应该是牦羊肉还不是？羊肉纯羊肉，不是羊肉，它是绵羊是吧？就是我们这边的绵羊肉啊，行啊。吃，哎呀，你这个拿手面吃就行了。对，香得很，我们这边的烤羊肉串肉的这材料跟你们内地的那种羊肉不一样，每个上都不一样，包括新疆的羊肉也不一样，内蒙的也不一样。沙葱啊，沙葱，来，孟哥，来个刮丸子。好啊。这个干了啊！你干了？干了。我这块这工作上特别支持啊。剩下的细节明天咱们再细谈。好，再见啊！再见啊！哎，好的，好，谢谢啊，好。啊，哎呀。